4月5日，沈腾在节目中身穿粉色衣服，梳着王菲的同款发型，还特意抹了腮红，与那英合唱相约酒吧，画面相当逗趣和搞笑，而且沈腾还忘词了，引那英一阵阵嫌弃。来吧，相约酒吧，来吧，来吧，相约1998，相约在甜美的春风里，相约那悠然的青春年华，心意相约，心相约，相约呀又一年，无论咫尺天涯。网友纷纷表示，真是给沈腾跪了，太好笑了，沈叔叔也太好笑了。腾哥是像哪吒闹海吗？那英是怎么做到不笑场的？我的天，沈腾长在笑点上的人，往那一站我就想笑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